I breathe it out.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亚维莫瑞。今天呢，要跟大家介绍一首喜恩的歌《Breathe Enough》，非常好听的单曲。然后虽然刚刚唱的不是很好，但是毕竟这个是喜恩的歌嘛，超好听的哦，大家一定要去听看看。那再来就是最近呢，我也看了他写的书，你就好好的当你自己。这本书非常好看，然后里面有写到一些东西，写到我们心坎里面。我们常常说做自己，做自己，你到底要做什么才能成为自己？做自己，不如好好的当你自己就好了。做自己，当自己，不用一定要做什么东西出来给谁看，而是好好的听从自己心里的声音，你就好好当你自己吧。推荐给各位喜恩的你就好好当你自己，还有他的最新单曲 Breathe Enough。谢谢大家，我是亚万毛令。